吐腥气呛得沈念咳嗽了2声。他撑着地面想站起来，手按在干裂的泥土上，掌心里全是粗粝的沙粒和干枯的草根。膝盖发软，大腿的肌肉在微微发抖，这具身体太瘦了，像是很久没有吃饱过，连站起来的力气都不太够。他咬牙撑着膝盖慢慢站起来，环顾四周。这里和他之前梦到的一模一样，灰黄色的天空低矮的像要塌下来，太阳惨白的挂在半空，光晒得人皮肤发烫，但没什么温暖的感觉。远处的田地一片死寂，庄稼枯死在田垄上，秸秆发黑发脆，东倒西歪地杵在那里，像一排排烧焦的骨架。村子的轮廓在不远处，10几间土坯房挤在一起，黄土夯的墙，稻草盖的顶，有好几间屋顶已经塌了半边。村口的槐树枯死了，光秃秃的枝桠伸向天空，像老人干枯的手指在抓什么东西。空气里弥漫着一股说不清的臭味，是腐坏的味道，尸体腐烂和粪便发酵混在一起的那种，浓烈的像一堵墙，堵在嗓子眼上，不去下不来。沈念捂着鼻子，胃里翻涌了一下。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开始整理脑中突然涌入的记忆。那些记忆像是被人粗暴地塞进了他的脑袋，碎片化的、混乱的，但每一帧都带着浓烈的情感。他叫沈念儿，今年15岁。父亲沈大壮去年冬天死了，不是饿死的，是进山找吃的摔下了山崖。母亲林氏本来身体就不好，丈夫死后一病不起，连床都下不了。家里没了顶梁柱，母女俩被大伯沈父一家当成累赘，每天使唤干活，吃的却是全家人最少的一份。一碗稀的能照见人影的野菜粥，沈念儿只能分到小半碗。大伯母王氏说女孩子家吃那么多干什么，又不出力气，然后把剩下的半碗倒给了自己的女儿沈兰。沈兰比她大1岁，吃得白白胖胖的，在这个饥荒年月里，她的圆脸和白皮肤本身就是一种罪证。沈念握紧了拳头，指甲掐进掌心里。这些记忆太真实了，真实到像是他亲身经历过一样。他甚至能感觉到原身对这个家的恨意，那种被欺压了10几年，憋屈到骨子里的恨，像一把钝刀，日复一日地磨着心脏。但更多的记忆是关于母亲的。林氏瘦得只剩一把骨头，咳嗽起来整个人都在抖，但每次看到沈念儿从外面回来，都会努力扯出一个笑容。那个笑容很轻很淡，是干涸土地上开出的一朵快要枯萎的花。念儿回来啦，娘给你留了半碗水，快喝。这是原身记忆里最清晰的一句话，带着哭腔的那种清晰。沈念的眼眶突然红了，他用力眨了眨眼，把情绪压下去，开始观察周围的环境。他现在站在村外的小路上，身后是一片枯死的庄稼地，前面是村口那棵死槐树。左手边是一道干涸的水渠，渠底堆满了碎石和枯叶，右手边是一排低矮的土墙。他低头看了看自己，粗布衣服上全是补丁，颜色从灰蓝洗成了灰白，裤腿短了一截，露出瘦骨嶙峋的脚踝，脚上是一双露了2个脚趾的布鞋。这样的穿着，在0度的天气里根本撑不了多久。还没等他多想，一个尖锐的声音从村口炸开了：“沈念儿，你个死丫头又死哪儿去了？让你抱柴火烧火，你倒好，杵在那儿发癔症。”沈念抬起头，看到一个40来岁的妇人叉着腰站在村口，三角眼，薄嘴唇，颧骨高耸，身上穿的灰蓝色褂子倒是没有补丁，头发也梳得油光水滑的，正是大伯母王氏。在原身的记忆里，这个女人是噩梦一样的存在。她会因为沈念儿多喝了一口水就扇耳光，会因为沈念儿捡柴火回来晚了就不给饭吃。她有100种方法让沈念儿难受，而且每一种都不重样。但沈念不是那个逆来顺受的沈念儿了。她是沈念，22岁，自由插画师，独自在城里摸爬滚打了好几年。他见过甲方改稿18版的刁难，见过房东临时涨租的无赖，见过老板拖欠稿费的流氓。一个古代农村的刁妇吓不住他，只不过现在还不是翻脸的时候。他需要先搞清楚状况，找到哥哥沈燕，确认空间能不能在这个世界打开。来了，
沈念低下头，压着声音应了一句，小步快跑着朝王室走去。路过那棵枯槐树的时候，他的脚步微微顿了一下，树根旁边的泥土上有一个模糊的鞋印，比他的大得多，纹路很深，像是登山鞋的底纹。沈燕的鞋印，他的心跳猛地加速，但没有停下来，低着头从王氏身边走过，进了院子。沈父家的院子比村里其他人家大一些，3间正房，2间厢房，虽然也是土坯房，但起码屋顶是完整的。院子里堆着一些杂物，墙角有一个鸡窝，但里面没有鸡，早在2个月前就被杀了吃了。灶房在院子东边，是个半露天的棚子，泥砌的灶台，一口大铁锅架在上面，锅底烧着火，锅里的东西咕嘟咕嘟冒着泡。沈念走过去，蹲在灶台边，往灶膛里添了几根枯树枝。火苗舔着锅底，热气蒸上来，带着一股野菜的苦涩味道。动作快点，磨磨蹭蹭的，跟你那个病秧子娘一个德性。王氏端着一盆脏水从灶房门口路过，啐了一口。沈念没抬头，手上的动作也没停，但他的意识在疯狂运转。他在尝试召唤空间，意念集中，沉入意识的深处，寻找那个乳白色的光圈。第一次没反应，第二次他感觉到了一点微弱的波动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他意识的边缘轻轻扣了一下。第三次他把全部的注意力都压了上去，脑子里嗡的一声，光圈出现在他面前，不大，直径只有半米左右，乳白色的光晕在地面上铺开。但透过光圈，他能清清楚楚地看到空间里面的东西，米袋子、油桶、纸箱、罐头，码放的整整齐齐，是他在现代世界囤下的全部物资。空间能打开，沈念的心跳快得像肋骨，但他的脸上没有露出任何表情。他飞快地收回了意识，光圈在0点几秒内消失，像是从未出现过。灶堂里的火噼啪响了一声，王氏的脚步声已经从灶房门口走远了。沈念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鼻腔里灌满了柴火的烟味和野菜粥的苦涩气息，但他的心里烧着一团火。空间能打开，物资能取用，这意味着他在这个世界不是一无所有的。但他不能急，现在还不是暴露空间的时候。他需要先找到沈燕，需要先弄清楚这个世界的规则，需要先把这个身体的原生家庭问题处理好。最重要的是，他需要吃东西。这具身体太虚弱了，从刚才站起来那一瞬间的头晕目眩，到蹲在灶台边添柴时手臂的颤抖，所有信号都在告诉他，再不补充能量，他很快会晕倒。锅里煮的是野菜粥，但那些粥不是给他喝的。在原身的记忆里，王氏每次煮粥都会先盛出3碗，1碗给沈父，1碗给沈兰，1碗给自己，剩下的锅底才会兑上水再煮一煮，给沈念母女俩分。有时候连锅底都没得喝，王氏会说今天家里粮食不够了，你们娘俩明天再吃。明天复明天，沈念已经3天没吃过一顿正经饭了。就在这时，院门被推开了。一个40多岁的男人走了进来，个头不高，肩膀宽厚，脸色蜡黄，但精神头还行。他的五官和沈燕有3分相似，沈念从原身的记忆里辨认出来，这就是大伯沈父。沈父身后跟着一个16岁的姑娘，圆脸白皮肤，穿着8成新的碎花褂子，头发上别了根银簪子，正是堂姐沈兰。沈兰一进门就用袖子捂着鼻子，眉头皱得能夹死蚊子，又烧柴火，呛死人了。娘，你能不能让他用细柴？粗柴烟大，熏得我眼睛疼。王氏立刻换了副嘴脸，笑得满脸褶子都堆起来。好好好，娘待会儿跟他说。转头看到沈念蹲在灶台边，脸色又沉了下去。念儿，听到没有？以后用细柴烧火，别弄得到处都是烟。沈念没吭声，往灶堂里又添了根粗柴。王氏刚要发作，沈父开了口，行了，一个丫头片子你跟他计较什么？饭好了没？饿得慌。好了好了，马上就好。王氏屁颠屁颠的去盛粥。沈念趁机站起来，悄悄退出了灶房。他需要离开这个院子，
需要去找沈燕。刚走到院门口，身后传来沈兰的声音：站住！沈念顿住脚步，侧过身。沈兰站在正房门口，手里端着一碗粥，歪着头看他。那双眼睛长得倒是不错，就是里面的光不太对，像是不怀好意的猫。你干什么去？沈兰问。出去一下。出去干什么？沈念看着他，没说话。沈兰嗤了一声，端着粥碗走过来，绕着沈念转了一圈，目光从上到下打量了一遍，像在看一件商品。那种目光让沈念浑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。你这身板也太瘦了，怕是卖不上价。沈兰自言自语似的嘀咕了一句，声音不大，但每个字都清清楚楚地落进了沈念的耳朵里。沈念心里咯噔了一下。卖什么？卖谁？他没有追问，面无表情地收回目光，转身走出了院门。但他的脑子里已经警铃大作，在原身的记忆碎片里，确实有一些模糊的信息。最近几天，大伯沈父和隔壁村的王屠户走得特别近，两个人经常关在屋里嘀嘀咕咕。王氏偶尔会用一种奇怪的眼神打量沈念儿，那种眼神不像看侄女，倒像看一头待价而沽的牲口。而沈兰刚才那句卖不上价，像是无心说漏了嘴，又像是在故意炫耀。沈念攥紧了拳头，脚步加快。他沿着村路往前走，一边走一边观察周围。清河村不大，40-50户人家，稀稀拉拉地散落在一条干涸的小河两边。河床上全是鹅卵石和枯草，一滴水都看不到。河上有一座石桥，桥面的石板碎了2块，用木板临时搭着。过了桥是村子的西头，那里有几间更破的房子。原身的记忆告诉他，他家的房子就在那边。沈念的心揪了一下，他加快脚步，几乎是小跑着过了桥，拐进一条窄巷子。巷子尽头是一间矮塌塌的土坯房，没有院子，门板歪歪斜斜地挂在门框上，屋顶的稻草被风刮掉了大半，露出漆黑的房梁。一个瘦弱的中年妇人靠在门框上，身上裹着一床打满补丁的破棉被，脸瘦的只剩一层皮包着骨头，颧骨高高凸起，眼窝深深凹陷。他的嘴唇干裂出血，手背上青筋暴起，像一幅活生生的鸡鸣画像。念儿，林氏看到沈念，挣扎着想站起来，但腿一软又跌坐回去。沈念3步并作2步冲过去，蹲下来扶住他。手碰到林氏胳膊的时候，沈念的鼻子一酸，那胳膊细得他一只手就能握住，骨头硌手，像是握住了一截枯枝。这是原身的母亲，但沈念能感觉到那种母女之间的羁绊，像是刻在骨血里的本能，哪怕换了灵魂也割不断。娘，你怎么样？他听到自己叫了一声娘，声音自然得不像演的。林氏努力扯出一个笑容，干裂的嘴唇渗出一点血丝。没事，娘没事。念儿，你大伯母今天给你吃了没？沈念张了张嘴，想说没吃，但看着林氏那双浑浊的眼睛里藏着的期盼，他咽了回去。吃了。他说，喝了粥。林氏笑了一下，眼角皱起来，整个人像是被那个笑容点亮了一瞬。沈念的喉咙发紧。